听专家解读美国升学方案，看美国学习生活点滴，圆美国名校梦想。本节目由美国文美教育集团冠名播出。大家好，欢迎来到美国升学直通车的直播现场。美国升学直通车是洛杉矶华人资讯网和文美教育集团联合制作播出的北美首档大型的网络直播教育节目。在这个节目当中，你将会了解到最新最权威的教育资讯还有升学的建议。直播过程当中呢，也会开放我们的评论区，无论您是学生还是家长，有任何的美国升学教育问题都可以给我们留言，我们的嘉宾会尽量在线上回答大家的问题。今天在我线上的依然是文美集团南加州资讯总监万博士。万博士好。主持人好，华人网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感谢万博士今天来到我们的节目哈，还是来首先给大家介绍一下文美集团。他们是美国非常著名的华人教育的咨询辅导机构，全美有12家的办公室为华人提供教育的服务。文美提供美高的学业规划、大学申请规划、 SAT ACT 的标化考试培训， K 到12年级的私校申请，还有课后补习。那么文美集团同时呢，也是美国总统义工奖官方认证机构， UC 加大官方合作机构，和众多美国前50的名牌大学官方项目的合作机构。欢迎大家这个扫码或者是直接来搜索关注文美集团的微信公众号美国文美，及时来了解最新最全的美国升学资讯。如果呢想跟文美的客服互动，请在节目播出期间扫描屏幕左下角的文美客服二维码，或者是直接搜索微信号文美集团的全拼音来添加。文美的咨询热线是18887890942。好，那么首先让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教育新闻汇总。好的，杨姐，我们现在就一起来看一下近期都有哪些值得关注的教育方面的消息。首先我们要关注到的是南加州大学的校长罗尔·福尔特近期发表公开信，考虑到新冠肺炎病例的减少以及多款疫苗的推出，南加大计划2021秋季学期学生们可以完全返校，并恢复面对面课堂教学和校园住宿生活了。为了让教职工和学生安全返校，学生和学校将会严格的执行多种的防疫措施，包括疫苗接种、病毒检测等等，每周对所有本科生进行两次病毒检测，其他所有进入校园的人需每周检测一次等等。南加大校长最后表示，他们将保持谨慎乐观的态度，并且尽一切努力确保他们的返校计划能够完全实现。近日，美国大学网申系统 Common Application， 也就是通用申请，正式公布了2021到2022申请季七道主文书题目，在连续四年使用同一套文书题目后，五年来出现了首次题目的变更。官方表示，此举是淘汰较少使用的选项，同时保留额外信息中可选的有关新冠肺炎疫情的附加题。新题目灵感来源于感恩和善良的探讨，尤其是别人对我们周边生活的积极影响，以及对个人带来的改变。通用申请官方希望申请人在围绕此文书题目进行构思时，有机会回顾和思考在2020年艰难的环境中的温暖时刻。我们再来关注到的是洛杉矶联合学区的负责人奥斯汀·布特纳宣布，学区计划在4月下旬让初中和高中学生返校复课。根据洛杉矶县的卫生防疫规定，当地中学最快下周就有资格重新开学了。目前，布特纳和学校董事会成员基本上与洛杉矶联合教师组织达成了一致，在所有学校的教职工接种疫苗，并有足够的时间让免疫力最大程度的发挥作用后，才允许教职工和学生返校。那么到目前为止，整个学区里算上幼儿园、小学、中学和高中，35000人已经接种了第一剂疫苗了。进一步的好消息是，目前只有大约 10% 的员工表示他们不想在这个时候接种疫苗， 90% 的人都愿意接种。受到新冠疫情的影响，从去年开始，留学生的求学之路就变得困难重重。近期春季学期开学还没几天，就传来了一则噩耗。一名就读于伦斯勒理工学院的中国大一的留学生突然去世，原因疑似在国内熬夜上网课，生活规律完全颠倒，不能适应所致。这名学生的突然离世引起了该校国际学生会的关注，并表达了当下国际留学生普遍面临的现状。
就是由于时差原因，一些学校规定学期内所有课程可以不必当时一定要参加，但仍然有部分教授不顾时差，强制要求国际学生必须按时出席，否则将拿不到出勤分。学生会表示，正在与校方积极沟通，希望有关问题能够得到妥善的解决。我们最后来关注到的是，经过六年半的诉讼，哈佛招生歧视案又出现了最新的进展。公平录取学生组织近日向美国最高法院提起诉讼，要求最高法院结束哈佛大学和所有高校基于种族因素录取亚裔学生的行为。而一旦以保守派占多数的最高法院同意接手案件，将可能就高校是否能够通过考虑学生群体种族构成来促进校园多元化问题上做出里程碑式的判决。根据了解，最高法院要接手案件必须得到四名或以上的大法官的同意。而与此同时，在将哈佛上诉至最高法院同一天，公平录取学生组织也提起联邦诉讼，挑战耶鲁大学的歧视性录取政策。好，那么以上就是我们最近需要关注的留学方面的消息，我们将现场交回给杨洋。杨洋，感谢 Steven 哈给我们带来的这些教育的新闻哈。那么我们又到了这个万博士点评新闻的环节，所以今天万博士要给大家点评的是应该是这个通用申请文书题目五年来首次出现题目的变更，是不是万博士？对的，终于有所变化了啊！所以跟大家立刻分享一下这个喜悦，也可以叫、这算是喜悦吗？对于我来说，我觉得是喜悦，因为已经看它五年了，是吧？终于有新的东西了，就跟咱们每年都在期待有一部新的 iPhone 手机一样，但是大学申请是从来没变过一点点啊、连个一个句号都没动过啊、所以今年终于有所变化了。当然，它的这个。理由呢当然也很直接，就是哎，发现这么多申请人这个问题好像都没人选过，是吧，算了，我直接把它删了得了，是吧。那么这个、其实的话呢，这个他这个替代的这个问题呢，应该是说是你人生中遇到过什么挑战，然后你怎么克服的啊，这个的他替换的是这个问题。那么他是我现在手上有这个题目啊，他是第四个，他变为了叫我直接说中文吧，有一些家长是吧，那就是回忆一下你的一个事情，就是这个是什么一个事情呢，就是有一个人曾经为你做过一些事让你很开心，或者说是你很感恩。然后是这个是一个用一个什么方式来让你开心让你感恩呢，是用一个让你很意外的一个方式，英文他说的就用 a surprising way 啊，就是很意外的这么一种方式。然后后边是这个感恩的这个心情是怎么影响到你，或者说激励到了你啊，激励到了你、所以这个是相当于是给咱们多了另外一个视角哈。那么之前呢咱们其实系统的分析过这几篇文章哈，都分析过，欢迎这咱们的家长翻一下咱们之前的这个文书分析的那一期节目，详细分析过这个文书怎么写，每一个详细的意思。那么正好我觉得可以利用这个机会把这个问题给大家补充一下。好。那么他这个问题的话呢，其实我觉得相当于是提供了一个第三视角。所谓的第三视角的话呢，你首先这个你要这个问题要写好，你首先是不是先描述一下这个是一个什么事情，是吧。那么怎么一个这里边有几个关键词，首先是有一个人帮助你，这个你要描述。然后呢还要是 surprising way, 是吧，一个很惊喜，给你一个惊喜的方式。然后最后达到的结果是什么呢，让你 happy, thankful,是吧，让你很开心，让你很感动。那大家第一想到的可能是不是生日聚会，我估计这个有可能是以后同学们肯定会写的哈。那就是说在过生日的时候突然送了我一个什么礼物，或者说是让我达到了一个什么样的目的，是吧。因为 surprising way, 你回想一下你有什么样的 surprising way 啊，一年里最 surprising 的，经常会 surprising 的可能就是这个同学呀、朋友啊，或者爸爸妈妈呀，
给你过生日，给你一个惊喜，对不对？是吧？当然，其他的各种惊喜的话呢，我估计也很多。但是我想，估计过生日应该是大家最难的一个、啊，最容易想到的，最容易想到的一个啊。对，所以，但是这个第一段，我觉得应该是描述这个事情啊。第一段应该是描述这个事情。下边的话呢，他就是说了这个 How has gratitude affect or motivate you？ 啊，我觉得这个才是重点哈。因为其实你首先要回答这个问题，你要扣题，所以你还是要描述一下这是什么事情。但是描述完了之后，你的大部分篇幅你应该是讲对你的影响，或者说是你的一个改变，是吧？影响。那这个也绝对是重点哈。你说啊，你甚至我经常在给我的这个学生在辅导这个作文的时候，他们经常会遇的会犯一个错误，会一个什么错误呢？就是写的东西少了之后，他就一堆评论啊，评论性这个东西啊，这个怎么好啊，怎么厉害啊，是吧？什么我也认同这个观点呢、啊，所以我也会努力的实现这个目标啊。但是具体你干了什么，你的 action 没有看到。那么我经常说，我说什么？我说招生官对这件事情的理解啊，比如说是对环保这个事情啊，环保这个事情，那这个是。咱们洛杉矶本地大学一个叫 Loyola Marymount， 这个大学出的一个题目哈，他出的一个题目就是说，我们 Loyola Marymount 已经是联合国框架协议气候方面的一个认证的一个 institute 的一个教育机构。那么，那如果你能给我们这个机构，就是给我们 LMU Loyola Marymount 这个大学，这也是全美排名大概50多名的一个学校啊，也是加入咱们非常棒的一个学校。那么如果你给我们提供一些意见和建议的话，那么在气候变化方面你应该提供什么样的建议啊？他就说了啊，你这个应该是在这个气候变化很重要啊，要做环保啊，要怎么样啊，但是具体的 action 没有啊。所以的话呢，这个问题也是同样的道理哈，就是说这个问题的最关键的应该是后半段 How this gratitude affect you 啊，所以这个是重中之重。所以我觉得就是说在应该是至少有1/3的篇幅应该是写这个的。那么就是说对你怎么激励，对你怎么激励，应该是把你的激励，你也不能光只说啊激励了我感动了，我以后要好好学习，或者说是他对我这么好，我中国人讲滴水之恩我要涌泉相报，是吧？我对你怎么样。你光说这个评论性的不行，你应该有一个 plan， 有一个计划，甚至不一定是一定是写未来。那因为这是你是站在一个你过来人的角度也写，因为我觉得你站在一个过去时的角度来写，往往比写未来更好。因为写未来就是写理想嘛，你没有做，给人的感觉它就不具备冲击力。但是如果说你是写一个过去时，就是说，哎呀，因为他这样的事情，后来我做了哪些事情，那么他的影响就很大。我给大家举一个例子，我觉得我现在脑袋里临时想了这么一个例子哈，我觉得就是都体现出你某种能力，就是说回答问题的时候你一定要想着他问问题，他不惧第一，像我刚才说的，他不想看到你的太多的评论，大道理他明白啊。他更第二呢，他想看到什么？想看到你作为一个主体，你的能力，你的闪光点能怎么样。那我给你举这么一个例子啊，我突然想到的，比如说是咱们作为新移民来到美国了，来到美国了的话呢，那这个遇到了各种挑战，比如说是你刚学会开车，咱们16岁，美国16岁就可以有驾照了，是吧？那么很多高中生是可以开车了。那么你开车，然后的话呢，你开车某一天在高速公路上，突然你觉得不好意思，胎给爆了啊！你费了很大力气停在边上，正不知所措。你说你刚学会开车，你哪知道怎么修车？胎爆了，正不知道怎么回事呢。哎，这个时候你发现，哎，缓缓的后边停下来了一辆车。停下来了一辆车的话呢，然后这个就问你啊，什么情况，需不需要帮助啊，然后怎么样的，哎，然后他说啊，你后备箱应该有备胎，那把后备箱打开吧。哦，真的有一个备胎，我都不知道啊。然后呢帮我换备胎啊，然后啊身上有很多泥啊，就挥一挥衣袖就走了啊，这叫什么名都没告诉我，很感动。是啊，是吧？哎呀，这怎么回事啊，是吧？这美国这么好，是不是？然后你就被感动，后来你跟你同学说起这个事儿，说啊，这很正常啊，我也干过这种事儿啊，乐于助人呢、啊，我们美国就是这样啊，很乐意帮助别人，是不是？哦，很感动你了之后呢，那你怎么办啊？
那你当然你觉得哎呀，那我也要这样啊，这个社会要更加的温暖，是每个人都要出力，是不是？下次遇到需要帮助的时候我也要帮助，是吧？那么哎呀，我做了很多义工啊，我干了一二三四五，我干这个我干这个啊，帮助了别人。哎，而且你还要有点感想，什么感想呢？哎呀，这个我发现最近我做了两年三年的义工，我帮助了别人，我不仅帮助了别人，我觉得我自己也提高了很多啊。我怎么提高了呀？哎呀，我交了很多朋友，你看我作为新移民，我的英语水平提高了很多，而又认识了很多朋友，了解了很多社会方面的方方面面的东西，是吧？哎呀，我觉得我现在更加喜欢这边，我也适应这边的生活了啊。我觉得真的是帮助别人照亮自己，真的感觉很好，越帮助别人我越开心啊，是吧？哎，你这么样一个结尾，就既显得自己比较高大，比较这个比较高尚，也显了一个具体的一个过程，你干了什么，是吧？所以我觉得这个呢，就是一个我临时想的，不是很完美哈，但是我想这个就是从一个故事的情节上来说，首先你花了三分之一的篇幅介绍了这个事儿，然后后边呢有一个具体的展开，你的行动，这是最关键的。一定要记住你这回答这文章的目的是什么，是为了让了招生官看到你的闪光点，我为什么要录取你啊，重点是说你啊，所以你要体现出你的一些能力来，你不能光评论，你不能光谈未来，好吧？所以呢我觉得这个的话呢是给大家一个眼前一亮的感觉哈，但是呢其实道理是相通的，都是要讲这些具体的一些个实施的步骤。那么我还听到刚才看到一个新闻哈，我觉得就是说刚才我觉得这个主持人刚才说到的这个关于网课这个留学生的问题，在国内上网课其实不容易啊。那么这个不容易的话呢，确实是希望疫情快点过去，然后你们能够回来上课，是吧？那么这是但是与此同时呢，我也要是昨天吧看到了另外一则新闻哈，我也觉得留学生有值得同情的地方，就是你们确实是熬夜上网课不容易，但是除了要保重自己的身体之外，也不要作弊，也不要搞乱七八糟的事情。那我昨天看到的一个新闻就是说如果是你们看到了哈，一定要小心，现在美国的 FBI 也好，美国一些政府部门在查这个事情。什么事情呢？就是代上课的这个业务啊，现在我看风生水起啊，是不是这些上课太辛苦了，是吧？上课太辛苦了，找人帮你带上课，是吧？又是网课又直播课，是吧？学生也可以不开摄像头，所以就是代帮你签到，现在好像这个挺难查的。现在呢我看到这个新闻，好像是美国的移民局啊，包括 FBI 啊，他们在查这些个事情，所以这些违法的事情不要做，是吧？这个我还是提醒一下留学生啊，我说哎，是的，没错。好，这个谢谢万博士啊，而且这个关于这个文书的这一部分啊，像刚才万博士说之前的其他的一些这个内容和标题我们都有仔细的分析过，那么今天呢是万博士借着这个新闻啊来给大家稍微讲一下，但是我觉得你有什么其他的问题或者是有什么不明白的话，还是要直接来咨询我们的万博士，可能会更清楚一点。而且呢在这里还是要来给大家说一下哈，文美集团是这个美国很著名的华人的教育的咨询辅导机构，他们全美是有12家的办公室来为我们的华人提供教育的服务，同时呢文美也是提供美高的学业规划服务，大学申请规划， SAT ACT 的标化考试培训， K 到12年级的私校申请，还有课后补习。同时呢文美呢也是这个美国这个总统义工奖官方的认证机构， UC 加大官方的合作机构，以及呢众多美国前50名牌大学官方项目的合作机构。欢迎大家扫码或者是直接来搜索关注文美集团的微信公众号美国文美，及时来了解最新最全的升学资讯。如果是想跟文美的客服互动呢，也请在节目播出的期间呢扫描屏幕左下角的文美客服二维码，或者是直接搜索微信号文美集团的全拼音来添加。那么文美的咨询热线是18887890942。好，那么今天也是感谢万博士啊来给我们分享，最后还是要来给大家说一下，文美集团是美国很著名的华人的教育咨询辅导机构啊，这个刚才我们也一直在强调，它在全美有12家的办公室为华人提供教育的服务，基本上是这个已覆盖了我们所有的华人的区域了。那么同时呢这个文美是提供美高的这个学业规划服务，大学申请规划服务， SAT ACT 的标化考试培训， K 到12年级的私校申请，还有课后补习。文美集团同时呢也是美国总统义工奖的官方认证机构， UC 加大的官方合作机构，
还有众多的美国前50的名牌大学官方项目的合作机构。欢迎大家呢扫码或者是直接来搜索关注文美集团的微信公众号美国文美，及时来了解最新最全的美国升学资讯。如果呢想跟文美的客服互动哈，一定要在这个我们节目播出期间屏幕左下角扫描屏幕左下角的文美客服二维码，或者是直接搜索微信号文美集团的全拼音来添加跟客服互动。那么文美的咨询热线是18887890942，大家也可以直接打电话来咨询。今天非常感谢万博士跟我们的分享哈，希望我们这期节目对大家有所帮助。今天谢谢万博士，辛苦。谢谢主持人，谢谢大家。是的，有任何的问题还可以继续的给我们留言，或者是扫描二维码，然后加这个文美的客服来向他们直接咨询。感谢您收看我们今天的美国升学直通车哈，每个月的第二个周三，美西时间的下午5点，我们会和大家准时见面。我们下周见，下期见。听专家解读美国升学方案。